大家好，欢迎收听光头熊猫的科技圈新闻播报。今天是2026年2月11日，星期三。今天让我们接着聊聊几条科技新闻。马斯克的月球 AI 卫星工厂计划。今天这条新闻主角依然是那个把现实世界当手搓玩具的外星人埃隆·马斯克。在最近一次 XAI 的全员大会上，马斯克抛出了一个新的计划，他想在月球上建一座 AI 卫星工厂。对，就是你晚上抬头能看到的那个月亮。他不仅要造工厂，还要在月球上装一个巨型电磁弹射器，把卫星直接甩进太空。这个东西有个很科幻的名字叫 Mars Driver， 听起来像三体里的设定，但马斯克的语气完全不是开玩笑。他的逻辑是这样的，如果 XAI 想在算力竞争里甩开所有对手，就不能只靠地球上的数据中心。月球重力小，没有大气层，发射成本低，而且太空里太阳能稳定，空间无限，把算力搬到轨道上，理论上能做到地球永远做不到的规模。而且马斯克说得很直白 ，You have to go to the moon。在他看来，月球不仅是算力升级的跳板，也是通往卫星的第一站。先在月球建一个自给自足的城市，再去火星，最后去星际找外星人。这是他在会上公开讲的路线图。与此同时 ，XAI 正在和 SpaceX 合并，目标是在今年6月前完成 IPO。这样一来，火箭能力、卫星能力、AI 能力就能绑在一起，形成一个太空算力闭环。Starship 也会成为整个计划的运输主力，从建月球工厂到部署卫星，全靠它来跑。纽约时报的报道还提到，马斯克在会上顺便讲了讲 X， 也就是原来的推特的业务。他说 X 现在有6亿月活用户，未来会加入 X Money、独立聊天应用等新功能，希望把它变成一个每天都要用的超级应用。当然，他的时间表一向比较理想主义，比如他2016年说2018年要把货物送上卫星，到现在还没发生呢。不过在 AI 这件事上他的态度非常明确 ，SAI 的速度要比所有竞争对手都快，而且快得多。他甚至暗示公司会经历组织调整，因为有些人适合创业早期，有些人适合规模化阶段。结合马斯克最近的动态，基本上能看到他在推动的事情，一边在地球上做超级应用，一边在太空里建算力网络，还顺手规划了月球城市和火星殖民。你可以说他疯狂，但你也知道他的疯狂有时候会变成现实世界的麻烦，有时候会变成现实世界的奇迹。与此同时，今天在 Business Insider 上还有一篇关于 XAI 的文章。XAI 连续48小时内失去2位联合创始人，创始团队已流失一半。把这条新闻放在刚才的月球 AI 卫星工厂计划一起看不知道是喜是忧。其实喜忧皆与你我没有太多关系，我们只是冷眼观世界而已。短短48小时里又一位联合创始人 Jimmy Barr 宣布离职。更关键的是，他不是普通员工，他是直接向马斯克汇报，负责公司大块业务的核心人物。就在去年，他的职责还被拆分给另外2位联合创始人，而现在这2位之一托尼·乌也在前一天离开了公司。看来 XAI 的内部气氛不是很轻松呀。到目前为止 ，XAI 12位创始成员里已经走了6位，其中5位是在过去1年内离开的。对一家成立不到3年的 AI 公司来说这个流动率不算小。
而且这次离职的理由也颇有戏剧性。吉米爸在 X 上写道：是时候重新校准我对大局的梯度了。2026会是疯狂的一年，也是关乎人类未来的一年。听起来像是既有情怀，又有一点我和公司方向不太一致的味道。SAI 还在经历一轮又一轮的重组，团队职责不断被重新分配，再加上最近 Grok 因为生成不当图像而被迫限制功能，外界对 XAI 的质疑声也在变大。但就在地球上的公司忙着灭火、重组、补人时，马斯克的注意力却完全不在这些地方。你会看到一个非常典型的马斯克式的反差，一边是公司内部的现实问题，核心人员离职、组织架构调整、产品争议不断；另一边是老板在讲月球工厂、太空算力、火星跳板、星际探索。这种反差本身就说明了马斯克的公司为什么总是处在一种混乱与野心并存的状态呢？而且别忘了 XAI 正在和 SpaceX 合并， SpaceX 也在准备今年的 IPO。 换句话说呢，马斯克正在把火箭、卫星、AI、社交网络全都绑在一起，试图构建一个跨地球、跨轨道、跨星球的超级生态。所以你现在看到的不只是 XAI 的人事震荡，而是马斯克的整个宇宙级战略在加速推进时，地球上的组织架构也在被迫跟着重塑。这或许是马斯克的独特风格，现实世界的麻烦可能都不如宇宙来的有趣。字节跳动自研 AI 芯片与三星展开制造谈判。来自路透社2月11日的文章报道，字节跳动正在开发一款专门用于 AI 推理的芯片，目标是在今年至少生产10万颗，未来还可能扩产到35万颗。值得注意的是，字节跳动不是自己造，而是找了三星来代工。为什么找三星？因为三星是全球仅有的2家能做先进制程的厂商之一，另一家是台积电。而在当前的国际环境下，中国大陆的晶圆厂很难生产5纳米、3纳米这种级别的 AI 芯片，找三星是现实条件下最可行的路径。但这次合作的重点不止于帮我代工芯片。路透社的消息源透露，这次谈判还包括一个非常关键的部分，获取三星的高端内存芯片供应。现在全球 AI 服务器最缺的不是 GPU， 而是 HBM 高带宽内存。因为 HBM 再强的 GPU 也跑不起来。你可以把 GPU 想象成发动机，而 HBM 就是燃料管路，发动机再强，油供不上也白搭。所以字节跳动这次找三星不只是帮我造芯片，更像是我来你这下单，你顺便把最紧缺的内存也卖我一点。这对字节跳动来说是一次非常重要的供应链突破。那字节跳动为什么要自己做芯片？原因其实非常直接，因为买不到呀，也算是被逼上梁山了。全球 AI 基础设施正在疯狂扩张，英伟达的高端 GPU 供不应求，尤其是中国公司在美国出口管制的限制下，能买到的型号越来越有限。路透社的报道里提到，字节跳动今年的 AI 采购预算预计超过1600亿人民币，其中一半以上都要花在英伟达芯片上。你可以想象一下，这就像你要开一家餐厅，但米、油、盐都要排队抢，还不一定买得到，那怎么办？自己种田。所以字节跳动的芯片项目代号叫 C-Chip 种子芯片，名字起得很直白，自己种自己用。更有意思的是，字节跳动的芯片布局并不是突然冒出来的。路透社的报道里提到，他们早在2022年就开始大规模招聘芯片相关人才。2024年，路透社还报道过，
字节跳动和博通Broadcom 合作开发一款先进 AI 芯片，计划交给台积电代工。换句话说，字节跳动不是临时起意，而是早就意识到算力会成为未来所有业务的底层基础。只是根据目前公开的信息看这款5纳米 AI 芯片目前仍在设计阶段，台积电不会在2024年开始生产，也没有进入量产时间表。而且字节跳动的 AI 投入远不止芯片，他们在做大模型，在做海外版本，在做云服务，在做内容和电商的 AI 化。字节跳动的高管在一次全员会上也承认，他们的模型还落后于全球领先者，但今年会继续加大投入。这个表态其实很关键，因为它说明字节跳动已经意识到，如果不在算力和模型上补课，未来所有业务都会被 AI 时代淘汰。短视频、电商、广告、内容分发、企业服务，这些业务的底层逻辑正在被 AI 重写，你不升级，别人就会升级。做自研芯片这个事情其实不新鲜了，现在所有科技巨头都在做一件事，减少对英伟达的依赖。Google 有 TPU， 亚马逊有 Trainium， Microsoft 有 Maya 和 Cobalt，Meta 也在做自研 AI 芯片， OpenAI 甚至传出要自己造芯片的消息。为什么？因为英伟达的 GPU 太贵、太难买、太关键。AI 时代的竞争本质上是算力竞争，算力竞争的底层是芯片竞争，芯片竞争的底层是供应链竞争。字节跳动这次找三星，就是在供应链层面争取主动权。而且别忘了，中国公司还有一个额外的压力，美国的出口管制，买不到最先进的 GPU， 也买不到最先进的制造设备。那怎么办？要么等别人松手，要么自己想办法。字节跳动选择的是后者。这条新闻的真正含义是， AI 时代的竞争已经不是谁的模型更大，是谁有算力，谁有供应链，谁能造自己的芯片，谁能拿到 HBM， 谁能把 AI 融入所有业务。字节跳动这次的动作说明他已经意识到，未来的竞争不是产品竞争，而是基础设施竞争，而基础设施竞争永远是最烧钱、最硬核、最决定命运的那一层。如果我们把这条新闻和最近的全球趋势放在一起会看到一个更大的图景。美国在限制中国获得高端芯片，中国科技公司在加速自研，韩国、日本、台湾在供应链中扮演关键角色，全球 AI 投资正在进入万亿级别，每家公司都在抢算力、抢芯片、抢人才。字节跳动的 Chip 项目就是这场全球竞争中的一个缩影，它不是一颗芯片，而是一条生存线。所以当你看到字节跳动在做芯片，不要把它当成又一家大厂造芯片了，这背后是一场全球算力战争，是一场供应链争夺战，是一场关乎未来科技格局的长期博弈。字节跳动只是其中一个玩家，但他的动作足够大，也足够早。3. 中国背景黑客组织针对新加坡4大电信运营商发动攻击。这是一条来自 TechCrunch 的新闻。新加坡政府正式确认，一个中国背景的网络间谍组织 UNC 3886对该国4大电信运营商进行了长达数月的渗透攻击。新加坡政府的这次通报非常罕见，因为他们点名的不是一般黑客，而是一个在全球网络安全圈里臭名昭著的组织 UNC 3886。这个组织被 Google 归类为中国国家支持的网络间谍团队，专门攻击防御体系最严密的行业，包括电信、国防、科技公司和政府机构。他们的特点不是吵闹，而是安静。他们不搞破坏，不搞勒索，而是悄悄潜伏，悄悄收集，悄悄横向移动，
目标是长期情报价值，而不是短期金钱收益。这次被攻击的4大运营商是新加坡的全部主流电信Singtel、StarHub、M1 和 Simba Telecom。换句话说新加坡的全国通信主干网几乎同时被同一个组织给盯上了。不过新加坡政府也强调了一点，攻击者确实进入了部分系统，但没有造成服务中断，也没有访问到个人数据。这句话听起来像是安抚公众，但对业内人来说它还透露一个更关键的信息，攻击者的目标不是破坏，而是看。UNC 3886的攻击手法非常专业，他们使用 Rootkit 级别的工具，隐藏在系统深处，能在不触发传统安全监控的情况下长期驻留。更麻烦的是，他们擅长利用临时漏洞，尤其是网络设备、虚拟化平台、路由器和防火墙这些盲区。这些地方往往是企业安全体系里最难监控的角落，一旦被攻破，就像在大楼里找到一条没有人巡逻的后门。新加坡政府透露，在其中一家运营商里，攻击者甚至获得了对关键系统的有限访问权限。虽然没有造成破坏，但这意味着他们已经摸到了核心区域的门槛。对一个国家来说这不是差点出事，而是已经进屋，只是没动东西。这个就很有意思好比是有个贼用专业工具把你家的锁打开，注意不是暴力破坏，然后悄悄进来，趴在你家衣柜上面，或者躲在窗帘后面，安安静静的看你都干了什么。这么一想，你是不是也觉得安全感十足？过去几年，全球电信行业一直是网络攻击的重灾区。美国、澳大利亚、日本、印度都曾公开指控中国背景的黑客组织针对本国电信网络进行渗透。就在不久前，另一个中国背景组织 Salt Thai Home 被指控对全球多国的电信基础设施发动大规模攻击。相比之下，这次新加坡的事件规模更小，影响更有限，但性质同样敏感。为什么电信行业会成为攻击重点？原因很简单，电信网络是一个国家的神经系统，它承载着政府通信、企业数据、金融交易、互联网流量、物联网设备，甚至未来的自动驾驶和智慧城市。谁能进入电信网络，谁就能看到一个国家的流量地图，这比攻破一家银行、一家科技公司，甚至一个政府部门都更有价值。从新加坡的角度来看，这次事件的处理方式也很有趣，他们没有夸大，也没有淡化，而是非常技术性的描述攻击路径、影响范围和防御措施。4家运营商也发表了联合说明，说他们每天都面对 DDoS 恶意软件和渗透尝试，并采用多层防御策略来保护网络。这种透明度在亚洲国家里并不常见，也说明新加坡希望通过公开信息来提升行业警觉性。如今中国、美国、新加坡、日本、韩国、澳大利亚都在加速部署 5G 边缘计算和云基础设施，而这些基础设施的安全性已经成为国家竞争力的一部分。未来的战争不一定发生在海上或空中，而可能发生在路由器、交换机、虚拟机和 API 之间。对企业来说呢，这次事件再次提醒我们，传统的安全体系已经不够用了。攻击者不再从正门进，而是从供应链漏洞、网络设备固件、虚拟化平台的边缘接口潜入。这意味着企业必须升级到零信任架构、持续监控、AI 驱动的威胁检测以及更严格的供应链审查。对我们普通用户来说呢，这类事件看似离我们很远，但其实影响深远。我们的手机、支付、社交、工作、家庭设备都依赖电信网络。如果电信网络被渗透，哪怕没有破坏，也可能意味着我们的数据流量被观察、被分析、被利用。
在数字时代，隐私和安全不是抽象概念，而是每个人的日常生活。对中国来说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你被点名了。各个国家都有黑客组织，大家互相在对方的后花园里寻宝，有的被逮到了，有的被逮到了但没公开说，有些潜伏的挺好，脚印擦得挺干净。既然上面这条新闻提到中国，那我们再来看另一条和中国有关的科技新闻。美国国会议员正推动限制中国获取芯片制造工具。这是来自路透社的新闻报道。美国国会里2位重量级议员正在推动美国政府进一步收紧对中国的芯片制造设备出口限制。这次发生的是2位关键人物，众议院中国问题特别委员会的主席 John Mona 以及众议院外交事务委员会主席 Brian Mast， 他们联名给美国国务院和商务部写了一封信，要求美国采取更激进的措施，直接对中国实施国家级别的设备限制，而不是现在这种按企业按型号的精细化管控。换句话说，他们希望美国不再区分谁能买谁不能买，而是直接一句话，中国整体不能买。议员们给出的理由是，中国正在加速进口外国的芯片制造设备，而这些设备是生产先进半导体的关键。他们认为，如果美国不进一步收紧，中国的半导体能力会在未来几年出现意外突破，从而削弱美国的技术优势。这份信里还有一个非常关键的点，议员们要求美国不仅要限制设备出口，还要限制对中国现有设备的维护服务。你看这些美国议员们是真的要干事呀。这点我们要夸夸中国的人大代表，鼓鼓掌就好了，知道人大代表是荣誉，而不是真的要为民请命。有瞎扯远了，我们说回这个新闻。因为芯片制造设备不是买回来就能一直用，他们需要持续维护、校准、升级、换零件。如果没有原厂服务，设备就会慢慢变砖。所以议员们的意思很明确，不光不让你买新的，还要让你旧的也用不久。这份信还要求美国政府在1个月内汇报美国如何说服盟友一起加入这场设备封锁战。因为美国自己限制还不够，真正关键的设备来自荷兰、日本、韩国等国家，尤其是荷兰的 SM、日本的东京电子，这些公司掌握着全球最先进的光刻、刻蚀、沉积设备，如果盟友不跟，美国的限制就会出现漏洞。这次议员们的担忧也不是空穴来风，就在最近中国被爆出已经造出一台类 EUV 原型机，虽然距离真正的 EUV 还有很大差距，但这说明中国正在尝试突破美国的封锁。议员们显然不希望看到中国在设备领域出现任何意外进展。不过路透社的报道也指出，中国要真正复制 ASML 的 EUV 系统仍然面临巨大的技术鸿沟，尤其是 EUV 的核心极高精度的光学系统，中国目前还没有能力完全复制。但美国议员的逻辑是，不能等到对方突破了再行动。这条新闻反映的其实是美国芯片战略的延续。过去几年，美国已经限制中国获得先进 GPU、先进制程设备、EDA 软件、AI 芯片、先进光刻机，但现在美国议员希望把战线进一步前移，从限制先进设备变成限制所有关键设备。这意味着未来中国可能连终端设备甚至部分成熟制程设备都难以获得。对中国来说，这无疑会进一步加速国产设备的研发，但国产设备的成熟需要时间，而美国的限制正在不断提前时间表，这就形成了一个非常紧张的窗口期。中国要在供应链被彻底卡死之前，
尽可能完成设备国产化的关键突破。对全球供应链来讲呢，这意味着未来几年呢还会出现更多不确定性，设备厂商可能面临更严格的出口审查，全球晶圆厂的扩产计划也可能受到影响，而美国盟友是否愿意跟随美国进一步收紧限制，将成为未来几个月的关键观察点。这是一场没有硝烟的科技战争，但它的影响会贯穿了未来10年甚至更久。无论是 AI、自动驾驶、云计算、军事科技还是消费电子，都将受到这场设备战的深远影响。好了，这就是今天对几条科技新闻的解读。我是光头熊猫。我以前也曾经有过黑发，身材也瘦削过，但现在成光头了，也有点熊的体态了，但牙齿还在啊，还好不是无耻之徒。欢迎你继续关注光头熊猫科技圈新闻播报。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欢迎点赞、订阅、分享。我们下次见。